大家好，欢迎收看，我是有人 CC， 然后今天我们在玩 GMO TTT， 然后 TTT， 你好，哇，这个是这侦探 RG， 这是新人 RG 新成员 RG， 你好侦探，所以这是侦探，你好果酱，所以我先解释一下规则，所以呢这里面一共有五个人，然后有三个无辜，有一个是叛徒，还有一个是侦探，无辜和侦探要杀了叛徒，然后叛徒呢就要杀了侦探和无辜，就是这样。哇，有人从天上掉下来了，这是不是无间道？而且你打我刚刚，哎，我好人啊！怎么刚刚有人从天上掉下来啊？他还是无辜的。我好人，他还是无辜的，你们怎么这样？为什么打我？他还是无辜的，你们为什么要这样子啊？就为什么你在天上飞？我上面那个肯定是叛徒。游戏特龙，你完了。上面那个是叛徒。喂。对，就是他。我的天！哇，你为什么要射我？我不是，哇，你就是叛徒。对。射他一下，他就死了。打字不准，我以为着急。你们有两个人在上面啊？我以为只有一个人在上面。他刚死了吗？对啊，他就是一个人。你是叛徒啊？我是叛徒。你是叛徒？对，我是叛徒。他杀了一万个人。是的。叫做福州举王，这不？哎，还举王呢？哎呦，不得了！就我觉得你能不能躲开下去，我给他 solo。不要 solo。那个侦探可以按 C 买东西的，应该是。侦探是叫什么名字啊？蓝色的左下角 Detective、对不对？为什么我的发音总是跟你不一样？你是我和你发的完全一模一样。好吧，好吧。然后今天我们在玩这地图呢，大家都可以看出来，我们的 Minecraft 游戏世界 Minecraft 两万成才之宝。OK， 这个是西兰。你要打一下我，然后说这是西兰。你们在哪呢？我天！我是 innocent， 我是 innocent， 探索犯罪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 ，RG， 把 innocent 倒过来评。你好，不要过来。把 innocent 倒过来评，赶紧的。OK， 我是侦探，我是侦探。RG 把 innocent 倒过来评。你好，你好。完了 ，RG 拼不出来，肯定是 RG， 干他，谁在射我？而有人在狙我，总是。不是 RG。他为什么不倒过来拼呢？对不起。我谁他妈在打我？完了，不是 RG。因为我不知道你要干嘛，我想让你把左脚那个你英文那个倒过来评，但是你没有倒过来评，所以我就觉得你是。没事，你是侦探。对不起，对，我是侦探，我知道。刚有人在那个高塔上射我，高塔上那个一直在狙人。就是巨瑶，肯定就是巨瑶，巨瑶，肯定就是巨瑶，干他。是我，我是为了社会。中国举神巨瑶在此。你狙啊！你看巨瑶一直在狙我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看你不顺眼啊。看，这不死了吗？哎呦，是谁啊？巨瑶被我杀了。巨瑶这个人，如果说是骚的，好吧，是唐僧，我都不知道什么叫举神，你知道吗？真菜。巨瑶当叛徒的思路就是在高塔上，然后射死所有人，等着别人不发现他。对，你这个犯罪心理学对不对？好，有点不正确。不是屌丝犯罪心理学，对，我没有在说，我没有在说别人，真的，我没在说那个人，这不就完了吗？微博上有一个频道叫屌丝恋爱心理学，每天说自己很厉害，然后我看了他视频，然后觉得他真厉害，真厉害，不是一般的。看这里，我们三个人在这里，我和 RG 在一起 ，RG 是侦探。小心 GL， 小心 GL， 我是无辜了。GL 把 innocent 倒过来评。水质，我靠，你都有病吗？我靠，是水质 ，DNE 是水质，过来。可以了。是谁啊？水质。哦，我不是你吗？我他妈我都残血了，还是我？有可能被水质打的呀。对啊。哇，谁在射？那后面是谁啊？哇 ，GL。狗龙。狗龙狗龙刚不是倒过来拼了吗？我不是啊。对啊，狗龙都倒过来拼了。只要你是不是非要把我杀了你才满意？只要为什么要试试果酱？我觉得把果酱杀，我觉得把果酱杀，你们会看不见的。哎呀，你这个人是不会玩游戏啊！你就是为了就是。要不我们从下一集开始好好玩游戏吧？对，我觉得我应该从下一集开始呢。用这里那的方式好好的玩游戏，绝对不会遵守游戏规则，体验游戏的游戏世界，探索公益爱心，
这是我们的宗旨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要来到一个制高点，然后藏起来，不要让那些蠢货啊、我的意思啊、对不起。不是爱心公益不能这么说蠢货，你知道？我是无辜的。我会把他逼掉的，我相信你也会把他逼掉的。哦，果酱是玩是侦探，果酱是侦探。这个水质好像想干他一样。没有。水质你要干他，我就马上从你脑袋上来一发。滚你！滚蛋了！我没想干他，我真没想干他。果酱保护好你自己，你按 C 可以买东西。我给你好东西，我给你好东西。有人在灯塔上面，肯定是我给你好东西。有人在灯塔上面，有人在灯塔最上面。R E 上来了，R E 上来了。R E 是谁啊？R G 呀，你个 R E，R G，你个 R E。啊，你看 R G 在这里，R G 在这里，R G 想干嘛？R G 喂，把 Innocent 倒过来拼。R G 把 Innocent 倒过来拼。干嘛？你打我？R G 不说话，肯定就是 R G。他到、我在我在。哇！他有人死了，肯定是 R G。没有，都不是。这谁啊？感觉就上面狙我们的，完了！有没有自相残杀了？你看，为什么要自相残杀？我觉得有可能是你。我的武器神器，拿我的武器。有可能是你。对啊，我没有开枪。西安在你脚底下。哇！西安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为什么死了还要说话？有人。对不起，我远。是你，我人看见你了。上不去了。子人不能说话好吗？又是狗龙。我，不是这，不是果酱、啊，不是你要遵守游戏规则，你知道吗？就剩两个人了，不用我说也知道了吧？你不能说话，但是对不起，我看到这条降龙像，我想笑，想不住。谁打我呀？哇，他隔墙打人呢，是吧？一开始狙神怎么处理这个？拿出沙漠之鹰，他到了 A 点。好，他开始拆包了，开始拆包了。我早没子弹了，我的天哪！要不要这样？要不要这样？漂亮的点射，我不会解说 CS。人好 double kill，double kill，triple kill。OK，我拿没有这些，我拿烧鹰，CF， 抄袭 CF 这游戏，对，这也是抄袭 CF， 这是抄袭我的世界。是的，等一下，耶，我厉不厉害？我厉不厉害？哇，这果酱在拿他的狙看着我，果酱你想干嘛？果酱在灯塔上面，果酱和我在灯塔上面，果酱你把 Innocent 倒过来拼。嘿，你好。你好 ，RG。你好，你好，不要。怎么就赢了？怎么就赢了？我叫他把 Innocent 倒过来拼，他说啊，我就干了他一下。好，因为他拼错了。下局我先干西兰。你看这报复，你为什么要报复呢？我都说好了，杀手在没有做任何。你看我叫你把 Innocent 倒过来拼。你要不拼我就拼啊。对啊，叫爸爸你怎么不叫？对啊，我让你拼你就应该拼。不要动。你知道有什么方法吗？你应该把 Innocent 写下来，拿张纸条写下来，放电脑前面，然后就永远会拼了。又死掉了！哦，我天！你干嘛要说出来呢？你是真的拿一张纸，拿着一个纸条，然后写电脑前面了？对，然后每次的时候就对着纸念，对不对？对，对着纸念。先写下来。他刚用这把枪太抖了，我的天！我拿了一个。哦，还有好，我是侦探，我是侦探 ，ECONNI， 好，知道我在哪里。你们谁是侦探？快破案！侦探应该怎么破案呢？我有雷达，然后还有个 DNA scanner， 就是可以搜你们 DNA， 看你们是侦探还是什么，看你们是无辜的还是什么。好，那你搜一下吧。那不就无敌了吗？谁敢过来，我扫谁。我不知道这个东西怎么用，但是，哦，不知道。哎呦我的天，我被火烧到了。是水质，是水质，我看见他了，我看见他杀人了，他在塔顶。是吗？怎么都这样啊？是果酱，不是水质，是水质。我。啊、哦，的确是、啊。哦，活该。这人秀。傻了吧？耶。耶耶耶！